台湾早期其实就流行过越野风格的速克达，其中最具代表性的车款莫过于 Yamaha BWS。借由换上越野全地形巧克力胎，长行程前后避震及更高的离地距离，好让车子在崎岖的路面行驶也不易于撞到车底。除了更高的泛用性，很多人是被它们硬朗或接近多功能车的粗犷外观所吸引着，骑上它成为一种潮流的象征与自我风格的展现，因此深受年轻族群的喜爱。 BWS125 在经历了几次改款后，也随着进站车系一同换上新世代水冷引擎。外观方面，与市面上常见的速克达相比，线条硬朗的 BWS125 一向独树一格，改款后又回到80年代原祖 BWS50 的横置双圆灯设定，在头灯上方处设计了一个置物平台，两旁的扶手凹槽可搭配弹力绑绳与挂钩用来绑装备，并且有加入玻璃纤维来强化，不会轻易的就被绑绳的挂钩破坏。为了使顾客能自由地打造专属爱车，提升多样载物与防护机能， BWS 在车辆上预留了许多锁点，提供车主在不破坏车体的情况下选购原厂精品进行扩充。在仪表前方设有卤素定位灯，算是比较罕见的设计，方向灯则是固定在手把下方，同样也是使用卤素灯泡，虽说看起来少了点科技感，但其实挺符合越野拓荒车款务实耐操的设计取向。如果细看可以发现头灯周围有很多造型细节做点缀，前土厨并没有使用烤漆，而是直接使用耐磨的材质，并且比照多功能车款固定在下三角台上的形式，主要在于减少轮圈的惯性以及避免泥巴塞住土厨。车身下半部也用上大量的防刮塑料件的设计，个性十足的不对称大小眼头灯，使用远近灯独立开启的设计，两边皆为卤素灯泡的配置，右侧近灯多了鱼眼透镜。 BWSD 仪表同样是全液晶式的形式，使用蓝底黑字设计，提供的资讯相当丰富，造型上更是机械硬核，展现简单但坚实耐用的军武战术风格。除了一大一小液晶显示之外，还配有五个车辆灯号与两个实体按键，部分区块还应用了不同的氧化点缀，以创造更丰富的视觉感受。手把使用外露设计，固定座上则是 Yamaha 的音叉标志，左手把总成为近远灯、方向灯跟喇叭，右手把总成非常简洁，只有引擎启动键。前方具有可收折与防跳脱机制的挂钩，大大提升日常使用的便利性。弹开式的加油口位于左侧，加油时不用另外手持油箱盖，同样较为便利。中控锁为传统钥匙，但多了磁石保护盖的设计，下方设有开放式置物空间，可以放入一般常见尺寸的饮料杯，一旁设有 USB 充电座。在可见的选择上，烤漆件面积大幅度的降低，对于容易受损的部分使用了特殊抗磨材质的防撞块。坐垫与进站六代相同，都是偏硬的设定，拥有不错的支撑性，一面的前后段差也比较小，有较为充裕的移动空间。脚踏板虽然在最窄处的空间数据并没有太过出色的表现，可受惠于方正平坦且向外渐宽的造型，踩在上面感觉相当轻松。只不过脚踏板并没有往前斜踏的置脚空间，骑长途时因姿势较为固定比较容易疲劳。后座椅垫有特别设计防滑材质，扶手具备货架功能，高度也可以与一面切齐，形成一个载物的大平台。选择精装车型，还会在后扶手两侧加装货架，提供额外9公斤的载物重量。对于喜欢骑车露营或是各大外送平台的骑士来说，是非常有吸引力的配备。后脚踏使用按压旋转弹开式设计，山叶的工程师刻意将位置前移，让骑士可以作为站立骑乘时的踏板，但缺点是后座乘客很容易去顶到骑士的小腿。 BWS 使用正方形尾灯以及后方向灯的设计，颇有致敬初代 BWS 的意味。与头灯相同，皆使用传统卤素灯泡，虽然少了点科技感，但反而呈现出耐用务实的硬派形象。坐垫下的车厢空间容量有 28.5 公升，为内凹式的设计，安全帽也使用倒放的方式。
放入全罩安全帽是可以顺利关上的。由于旁边还有很多空间，即使是更大帽体的全罩帽应该也没问题。如果是换成四分之三的安全帽，后方的空间应该可以再放入一顶半罩的瓜皮帽。动力方面， BWS 搭载 BlueCore 新世代 125cc 水冷四行程单缸四气门引擎，可输出 12.24 匹八千转的最大马力与 1.14 公斤米每六千转的最大扭力，搭配 VVA 可变气门正时、 SMG 智能启动以及32位元精密控制元件，将发电机与启动马达整合，直接驱动曲轴，让启动零延迟。除了运转顺畅之外，还能提供每公升47.8公里的优秀油耗表现。前悬吊为33毫米正立式前叉，行程为90毫米，搭配单向双活塞浮动卡钳与245毫米固定式碟盘，前轮尺寸为1207012，后悬吊为双腔避震器，行程则是81毫米，并具备4段预载可调功能。搭配单向单活塞浮动卡钳与230毫米固定碟盘，后轮尺寸则是1307012。原厂配胎选用华丰的 HF903 巧克力胎，离地高度则是125毫米，使用特殊的不对称车架设计，整体刚性较前代车型提升了25%，但重量却减轻了0.7公斤。为了对应可能的颠簸破碎路面或者较大的振幅弹跳，将两只加强车身刚性的结构杆拆除，让车架更有弹性，以提升本体振幅吸收能力。而引擎吊架使用了非固定式的设计，以往用来固定引擎的辅助支架已经取消。前悬吊的前倾角在新车架设计时改为了63.5度，以追求更灵敏的转向感受。 BWS 座高为785毫米，车身装备重量只有127公斤，身高166公分的骑士只要坐前面一点是可以双脚贴地，手把位置离身体较近，踏板高度较高，平踏时骑士大腿与小腿间的夹角略小于90度，对于身高175公分以上的骑士来说，局促感会明显一点。总结来说， BWS 虽然配备上感觉较阳春，但正好符合更为纯粹硬派的荒野探险风格。除了极具个性与特色的外形，并且有着优异的空间承载能力以及日常使用的机能便利性，轻巧的车身与亲民的座高也让受众群更为广泛。与进口跨界对手之间不小的价差，加上最丰富的改装资源，让你更能轻松打造出心中的理想车款。感谢您的收看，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并开启小铃铛。